非凡医者由特仑苏冠名播出，沙漠有机就是更好有机。你在这儿，我去了。去哪儿了？走，打车去。我没钱。合着你没钱了，想起我来了？自己拿着。死沉。你回来了？回来了。你去哪儿了？我可以继续当外科医生吗？我看可以。那刘主任还会收我吗？那我说了算。谢谢。你答应过我啊，这手表不离身呐。不管走到哪儿，你要让我知道你的位置，对吗？别再让我着急了。好的，我先回家了。我去看姐姐了。她好吗？她挺好，非常好。太好了。我送走了她。这一回，我把心放下了，因为他永远都在这儿了。走，哎，这早。今儿是不是降温了？走。二早，喝咖啡吗？刚买的，早说。好。今天确实挺冷的，降了5度。主任早。走。早，主任。主任。哎，几点开会啊？早点儿。喝不喝咖啡？不喝，谢谢。准备开会啊。啊。
张辉，你今天到了医院，一定要跟刘主任道歉啊！你给刘主任鞠躬，还要给所有人都鞠躬。至于你该跟他说什么，让我想想啊。你就说，尊敬的刘主任，我违反了医院的规章制度，愿意接受处罚。尊敬的刘主任，您好，我违反了医院的规章制度，擅自离岗，愿意接受处罚。尊敬的刘主任，您好，我违反了医院的规章制度，擅自离岗，愿意。行了，谁给你写的词儿啊？潘院长吧？你上哪儿溜达去了？什么呀？下次不管去哪儿，至少先跟潘院长打个招呼。啊？忙去吧。尊敬的刘主任，谢谢你。快去吧。主任，你找我。尊敬的你怎么白副主任，你好。哎，好。什么情况？潘院的意思，我要再不收他，就给我举行遗体告别了。不管怎么着，回来就好。找我什么事儿啊？来活了。咱们院正在举行心连心医疗扶贫活动，院里非常重视，尤其是江副院长，有一台手术他要亲自操刀。江副院长，他多少年没上台了？是，所以需要咱们配合一下。我事儿太多了。哎，你让老王配合，在配合领导这个层面，他干得特别漂亮。老王是嘴儿好，但手糙。你更能代表咱们普银外科的水平啊，你更能代表我呀。你怎么不去啊？我接一更大的活儿，深圳普银那边来个干移植，院长跟我说了好几次了，也不能不给面子。我下午就走。怎么了？没事没事，有点头晕。没事，能不能扛住？扛不住，我也扛一扛。哎，对，陈辉回来黑不提白不提的，怎么处理啊？我琢磨琢磨吧。别琢磨了，我都想好了，咱们这次一定要杀鸡儆猴，一劳永逸。什么意思啊？主任把你的位置给换了，换到阳台那边去了。
地儿不错呀。哎，骂你了吧？没骂你。那他打算怎么处理你啊？他说再想想看看。哦，那你完了，死缓。陈辉呢？主任可真损啊，让你在这儿看风景啊！尊敬的白副主任，你好，请坐。哎，少来这套。好的。你怎么跟变了个人似的？你到底去哪儿了？以后有事先请假，不请假就是旷工，你知不知道？请假和旷工扣的钱完全不一样。走，查房去吧。哎，你留下。主任说了，在你做出深刻反省之前，暂停工作。好好反省吧，争取早日恢复工作啊！你也暂停工作。为什么呀？主任说了，你替陈辉隐瞒不假外出，只有陈辉做出深刻的反省之后，你才能恢复工作。白老师，我真是冤枉，这事儿我不是陈辉的同谋。听我说句话呀，你站着看热闹呢你啊？啊？我跟你熟吗？哎，哦，我要出差几天啊，有事儿找白纯，没事儿别烦我。主任，陈辉这事儿跟我真没关系，我跟他不熟，我们俩塑料兄弟。我不管你们俩是饲料兄弟还是海尔兄弟，我看你们俩就是穿一条裤子。什么时候我们的什么时候我们尊敬的陈辉医生拿出一个像样的检讨来，什么时候你们俩在一块儿恢复工作。OK， 你监督一下。要不您带我去外地得了，我宁可跟着您伺候您，我也不想跟这种人待在一块儿。不是你长得跟三星堆同仁似的，拉低主任的档次，别出去给咱医院丢人了啊！三星堆同仁怎么了？三星堆是国宝文物，你知道三星堆现在多火吗？我赶飞机，时间来不及了，我先走了。哎，主任，长得是挺像的啊，要不然你干脆去给国宝当形象代言人得了。查房去吧。检讨。别生气，越生气越像啊！不，今天写1万字检查，写不出来我就打你粉碎性骨折。我现在有点心疼你，因为你也要写1万字。这次江月要亲自上台，主任让我给他做遗嘱。哎呀，恭喜白副主任，贺喜白副主任，你这个副字很快就要拿掉啊！啊，那么你来？别，伴君如伴虎，压力太大。江副院长做，他行吗？什么叫他行吗？把妈拿掉！江副院长当年是我们普云第1刀，那江副院长他是凭他业务能力当的院长，你以为？真的假的呀？他这个强，不是你了解领导的需求啊？哎，喂，外科王凯。好的，我知道了，我马上来。怎么了？急诊来了一个病人，我马上去一趟。有几个交给你了，几个患者。啊。你别说啊，王医生说的这些话，对你们年轻人来说，真的就是生存之道。我对贺腾和陈辉说的还是太少了。我总结，我得反思。我反省。程奶奶，咱们别生气啊，这点小事不值当的，气坏了身子不值当啊。什么情况？
白主任，5号床的病人趁4号床的病人不注意，强占了4号床病人的床位。5号床的病人他非得住在4号床，4号床的病人不让5号床的病人住在4号床。那么现在4号床的病人该怎么办呢？等会儿你给我整懵了，你工作是怎么做的啊？擅自换床位是不允许的，赶紧换回来。他不肯动啊！就是啊，主任，我就去上了个厕所，回来他把床给换了。谁让你上厕所看不住自己位子的？你这个人真是浑不讲理呀你！你不光是不讲理，你还把整个屋子弄得臭烘烘的，天天吃那些臭鱼干。这鱼干是送人的。算了吧，就你那些臭鱼干，还好意思拿出来？这不你家，你管着吗？那也不是您家，这是医院，不是说换就能换的。老伴儿，这床有什么好啊？4号，多晦气呀，还把着门儿。我愿意晦气。慢着，好，听你的，听你的，听你的，咱们就住这儿。阿燕，这个床位呢，离窗户近，空气好。我也觉得哪都行，可就是这2个人太霸道了。您就当捡了个大便宜，好不好？还有您2位这个鱼干也别吃了啊！鱼干是腌制品，里面含有亚硝酸盐，会导致胃部不适。这个呀，是我大老远的专门给你带来的。爷爷，我们医院不让收病人的东西，不收，不能收，不收，真不能收。那麻烦你直接扔垃圾箱。好，我帮您扔啊。养人口真有意思啊！哎，小开，你赶紧给他们办一下转成手续啊，不然药容易发错。好。你干嘛呢？赶紧把这鱼干扔了吧。哇，那要找垃圾桶就去扔。白主任，这是何艳芳的各项检查报告。大便常规，凝血4项，免疫学，怎么做了这么多呀？他老人家住的比较远，以前没查过，就这次能查的都查一查吧。我倒是觉得他老爸吕伯平更需要做检查。怎么说？我说不上来啊，就是觉得特别奇怪，你们不觉得吗？他老爸说他神外的，难怪。哎，怎么了？啊，可能这周手术太多了，累的。哎，老王。哎，范老师，我这边有个病人情况比较复杂，你要不过来帮我看一眼吧？好，马上来。王医生需要支援，我去支援一下他。你能行吗？不能行也得行啊，病人怎么办？我感觉我现在就一口仙气儿吊着呢，你们快点长大吧。我查完了去找你们。我去工作了，你快点长大吧。如何写一篇令人印象深刻的检讨书？什么都有。查吧。
靠谱吧？我不抄别人的东西。你不抄别人东西，你倒是自己写呀！你不赶紧写，我也工作不了，大哥啊。不工作很好呀，正好我可以写论文。你信不信我让你直接进 SAU 啊？SAU 也挺好，马兰主任也挺好。你这次出去变化挺大呀，你到底干嘛去了？我给你写。要不我凭什么要和你写啊？27岁，在野外攀岩的时候被爆破的碎石击穿后背，现在处于昏迷状态，血压一直下降，血红蛋白80，有内出血的情况。我们已经给患者输了血，伤口实在太小了，一直找不到出血点。那按照原伤口切开找吧。这个范围太大了，你这开盲盒啊，这赌博啊，要出问题的。确实没有把握切开就能找到出血点。你怎么来了？你们两个都是我搬来的救兵。不是，主任让他停止血检查了，废物利用我。谢谢王医生认可。哟，会聊天了。那对我们贺总是不是不太公平？很公平，他在帮我写检查。行，我主刀，你1柱，你2柱，走。手术室就选 A1吧，这儿硬件条件最好，观察室也宽敞。我那台肝包虫手术就在这儿做了啊。撑开。吸。白纯是这批业务骨干里头能力最强的，他还真是可以接刘振威的班。明白，我去跟他谈谈。你谈什么呀？保护地球，白纯姐姐一起呀！还有他，保护地球，特仑苏早就行动了。他来自乌兰布和沙漠里的一片绿洲，他的盒子全身都环保。哇，小小盖子也有大大能量。对啊，就像你这么小就立志要保护地球，来和特仑苏一起一路前行。沙漠有机就是更好有机，不是所有牛奶都叫特仑苏。什么都看不见。大白，大白，大白，什么情况？这是？赶紧来扶一下，快！来，大夫。继续，我去看看。白老师怎么了？没事儿，就是有点累。帮白老师拿个葡萄糖吧。好。没事吧，白老师？白医生，怎么了？低血糖了，
张处长，你怎么来了？啊，那个江院让我来的。来，喝点风啊。陈辉，别愣着，找注意点。病人血压下降，注意前给我。纱布。陈辉。病人血压下降，呈现休克状态，是典型的动脉供血不足，骨盆横膈膜的创口较深，但并不是致命伤。唯一有可能伤到心脏的是后肩创口。阻塞动脉的原因应该是有石子一类的异物进入了血管，造成了二次伤害。找到了，在哪？在这儿，在第7根、第8根肋骨中间，石子划破了动脉根部。确定？从伤口上看，从骨盆到肠皮到横膈膜，下一个创口只能在左侧肋间最上动脉。你到我的位置上来，大门2处。好。江源，白医生没有什么事儿，就是最近太累了，有点低血糖。不行了，收缩压80，血压掉得很快。我来，这台手术是我的。确定是谁？开中期。我什么都看不见，没有出血，也没有动脉破裂。太高了，再低一点，在分叉附近。把灯再打深一点。再打深一点。在这儿。找到出血点了，分叉右下方，流血涌出。这小子脑子是真清楚，有点我当年的意思。他能跟您比吗？这小子确实可以，记下啊。好嘞。江源，记什么呀？可用。王老师先。我来。王医生，请签字。郑辉医生啊，我是你的 fans， 要不你给签个名？您的手术我不能签字。谢谢你，郑辉医生，找到了出血点。谢谢您让我工作。我没有权利让你工作，嘴上把点门，别到处乱说，回头传到主任那儿，咱俩有怨示众。谢谢您信任我。晃了一圈，长进了，懂得感恩了，手动给你点个赞。魏老师醒了，感觉好点吗？睡多久了？挺久的。你手术怎么样？放心吧，都做完了，妥妥的。我这是怎么了？浑身酸痛啊！你呀，有时太累了啊！嚯，这一觉睡了10几个小时。
全麻的患者都比你醒得早，还打呼，我都给你录下来了。给我删了。删行，打钱。听说今天的手术陈慧帮了大忙，这二位都给力。必须的。主任可快回来了。你们两个，检查写了吗？写了。你什么时候写的呀？我写完了，而且我放在了主任的办公桌上。你也太鸡贼了吧！你写完你不告诉我？何彤，你没写啊？就主任这暴脾气，你完了，跳下去吧，直接。我写了，而且我都快递给主任了。塑料兄弟啊，名不虚传。四脸兄弟，海尔兄弟，还是患者遇杨氏肌内血压90/55，半小时腹部损伤，颈部疼痛活动受限。脊柱 CT 结果怎么样？颈部骨折滑脱，环椎左侧侧冠粉碎性骨折并位移 ，C6 椎弓骨折并椎体位移，椎间盘脱出，大概率会是高位截瘫。送 ICU，请骨科会诊吧。好的。你怎么来了？哎，不好意思啊，刘主任，我在魏经理许可之下，我就把陈辉医生请来了，您可千万别介意啊。这种事儿你也不是干了第一回了。陈辉，过来坐。是这样的，我在 Nature 上看到了陈辉发表的一篇论文，脊椎3D 造型重构，相当惊艳，让我眼前一亮。而于洋这个案子呢，到目前为止，国内我们目前没有更稳妥的治疗方案，所以我就把陈辉请来了。陈辉医生还写过骨科的论文，简历上没写啊。我们打算采用全入路方式做骨折椎体刺旋切除，然后把3D 打印的椎体再植入，做钢板固定融合术。刘主任，你的想法？他这个情况有点复杂，我再想想。小白，这不是我的专业，我先听听大家的意见。凯凯医生。我的强项是泌尿，那手术结束之后，我一定会竭尽全力。陈辉医生。陈辉，这个时候就别藏着掖着了，上。后入路行环椎左侧侧块椎弓根螺钉内固定加术后颈托外固定 ，C7 椎体骨折可行前入路，一次全切除时受力点很容易被破坏，骨折的碎片会被挤入椎管，损伤脊髓，导致死亡。那就增加头侧的牵引力，增加固定装置，保证颈部的稳定。颈部的稳定系统由于椎体的骨折失去了稳定性，会损伤滋养动脉，影响血供。那就提前做凝血处理，会增加出血风险。钝性分离开辟术野，这个我还是有把握的。椎动脉没有回缩能力，一旦破裂出血压迫脊髓，本来残留的肾感觉也会被破坏。主任，我有个想法。
依据我们多年的临床经验，骨科的分析每一位患者术后的一个健康的跟踪治疗，以及对患者是否会对药物引起反作用，所以，我支持前侧入路手术方案。保守治疗方法一样会导致死亡。小黄啊，回来。我觉得第3个方案是比较可行的。这个物理治疗呢，加上药物上的配合呢，大的能减轻患者本身的痛苦，又能减轻患者经济上的压力。还是需要选择后入路的方式。你这个方法导致死亡。行了，你也回来吧。这样啊，现在患者的本质呢，就是陈旧性脱位，骨头老是松啊，不得先固定起来吗？固定起来之后，我们才能考虑今后我们该怎么动手术。这对患者的生命，这对患者的经济，都是一个负责的表现。这个说案不可行，刚才说过了，别介意我一下。你还是回来吧。主任，我算是听明白了，陈辉是一外科的，他是来咱们骨科砸场子踢馆的。陈辉啊，你愿不愿意来我们骨科？我没问题啊，想要你就拿走。好，前提是薪资待遇得跟我谈。陈辉，你听见了？你要是来我们骨科，我保证你5年之内买车买房。还买车买房？老孟好像现在还骑自行车上班了吧？我那是健身，就我走了那学生，人家在外边都买了房了。您那学生是在外边弄了一个正骨整形机构，跟你有关系吗，老孟？什么话到你嘴里都变了味儿了。我要当外科医生。听见了吧？别说我没帮您啊。看看我们也说了半天了，还是让人家外科的说一说吧。大家注意到没有？我们这次这个患者于洋曾经做过先天性心脏病手术。如果用传统的手术疗法，万一在手术过程当中不小心碰到了他的副神经，这2种情况直接会导致他的心脏传导系统发生意外。万一损伤迷走神经，会导致多器官异常，严重的话会导致心脏停泊。是的。辉哥，你这么多方案都不行啊？不是，没想到你也能遇到天花板。大家都没有更好的方法了。我还有最后一个方法。您说。请外援。请哪位？北京的丁明章教授。他的团队现在正在做脊椎3D 打印重建技术研究。他的这个构想和陈辉的想法很相似，正好应对了现在眼下这个病例。我们完全可以把他请过来，好好的研究一下。丁先生来了，太好了！你认识啊？我当然不认识了啊！丁先生，那骨科头1号啊，他要是能来的话，这个17岁的小孩他有救了的。行，那就这么着，好吧？一会儿我去见一下病人家属。陈辉，要不要和我一块儿去？孟主任，我跟陈辉还有点事儿，等会儿让他去找您。好。
八卦什么呢？在这吗？八卦什么呀？我查丁丁章呢。不是吧？最近锻炼身体，不能吃。真厉害。不是丁明章，你不知道吗？不知道。我刚听说院里要请一骨科大神来做手术，我竟然没听说过他，我太 out 了。不过你的方向是心外科，对骨科不了解很正常。丁教授呢，是咱们国内骨科领域的天花板。我太想参与这手术了。谁不想呀？哎，你能撒娇的来了。辉哥。那你吃这么少呀？营养够了。太羡慕你了啊，能跟骨科大咖一块做手术。是呀。丁教授参与，我就不参与。为什么呀？为什么？陈辉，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我不想参加那台手术。你真的不想参加？确定？陈辉，我真的搞不懂你啊！这可是跟国内顶级专家学习的机会，你也发表过骨科论文，对你来说很有好处啊。退出？为什么？不管你为什么，别忘了我们当医生的本分。充耳不闻，闭口不言，视而不见，词不达意，理不从心，琢磨不定。盛开的花，一片片播下，天晴挣扎，夜晚不害怕。有一只蝴蝶在我身上飞来飞去，寻寻觅觅，小心翼翼，不露痕迹。夜深人静，大梦初醒，灯火通明。意气风发，开怀大笑啊，爱的潇洒，潸然泪下吧，阿爸阿妈，美丽的童话可以信吗？我自问自答，遇见阳光还是习惯悄悄躲起来，迎面而来分不清黑白。你对我说伤疤总会自己好起来，